这款荣获专利的 Aardwolf 板材升降机是一款用于提升和搬运板型材重物的辅助工具。Aardwolf 板材升降机采用弹簧加载的锁定装置，在将板材妥当放置在地面后，该装置会允许升降机释放板材。这就实现了由一名操作人员即可控制整个提升和放置板材的过程。该款升降机非常适合施工作业，因为夹持机构能够伸到板材前部，可将板材紧贴墙壁放置。仅需稍作移动，即可在远远低于平衡角度的情况下啮合和抓取板材，因此不会对操作人员造成任何危险。有六种型号可供选择。如需了解更多详细信息或联系我们，请访问网站 aardwolf.com.au。